大家好，我是大伟啊。今天冒着雨过来小钓啊。最近说这个地方出大板鸡啊，咱们今天也过来看看。这个地方他们说水都浅得很啊，涨水涨上来了，水深的话都是个不到1米深，但是大板鸡比较多。咱们是第一次过来钓啊，具体情况也不太清楚，看这个老钓位啊。直接就打前面这2棵草上，草边上啊，过来看看。这没4个根儿。咱们试好了啊！今天用的是个水浅啊，直接准备了个潜水漂啊。水深的话就是个80公分左右，80公分的1米。先挂一个蚯蚓，咱们稍稍开一点上品饵，拉一下窝啊。上品饵的话，就是气杆的频率高啊，容易惊到鱼群。咱们这直接就是搞点窝子一打算了啊，直接蚯蚓钓。今天的话，咱们打2个窝啊，边上再打1个窝。为啥打2个窝？因为水太浅了，一旦捞着稍微就要惊到鱼群啊，会影响钓鱼。所以说咱们这个地方也打1个窝啊。好了，今天这个杂草太多了啊，咱们直接把钩子剪了啊，放上单钩，一调整一下。第一个窝子试的挺好的啊，就是载人也一直挂的受不了。然后第2个窝子这个地方还好，稍微水深了一点点，然后也不挂啊，也在草窝边上。我就先钓这个窝子了，这个窝子看看自由鱼到的地方啊，前面垃圾比较多啊，你得给它清理一下。这打上窝子1个小时了，放蚯蚓不动的话，咱们就开点拉饵啊，拉一下，再诱一下。
呀，上拉日的什么叶？叶虫。现在多打一个，打完鸡累了，现在没鸡。入库了。
放一口就双飞。哼哼，在那丹江小武场。啊，今天咱们过来是冲着大满级过来的啊，好多就比我说这个地方出大满级啊。今天咱们过来也是找地方找的不是很到位啊，过来的时候有点晚了。再一个方面就是今天大满级也没钓到，是问了一下那个钓友啊，他们说是我杆子用短了。今天用5.4根，我们最起码得用到6.37米2。6.37米2的话，高拉人呢受不了。有可能是2个原因啊，一个是这两天正好下雨降温啊，这个水深的话，大鱼可能进深水了。再一个方面就是咱们又来晚了，大满就被别人钓光了啊。今天咱们就收，明天的话就是背个长根儿啊，看一下，咱们背个长根儿，背个短根儿，2个根儿，钓一下看看，能不能搞到大了。一个拉饵，一个那个挂麦子啊，打到前面，收钓一下那大满鸡。全是这种。小奶鸡呀，小奶鸡呀，走吧，咱们再教你。